晚上好，我是你们的低温器，叫我小黑 AB 或者灰联盟最帅的那一个。开个玩笑，我其实挺招杀的，头发剪了，照有长了个痘，刚刚吃辣，嘴唇还肿了。这个视频呢，因为我也是200多万收听量的人啊，总该让别人知道我长什么逼样吧？还有乐队是什么样的啊？所以平常呢是这样。我们的歌是这样的。我想念的心太炙热，怪我不分早白的割舍。知道你对我早已有爱意，但你不知道这也 same with me。 那我们的现场是这样的。总之，网易云、微博关注灰联盟哦。从此，我们也是个视频博主了。